大眼睛，眨呀眨呀在我的心里，我有的是就感觉里面像一个童话故事的那个村子，或者是一个怎么说？要，我们现在要去什么什么尼？迪士尼，迪士尼海上，哎，海海海海海呀，迪士尼。I just wanna party on the weekend, girl, your body choke away, yeah, yeah, yeah. 三二一。到迪士尼了，摇身一变，我变成什么？那个我变成小飞象了。对，我变成小飞象了。一进去就觉得太可爱了，就是感觉以前看的那些什么卡通，就小时候特别喜欢看那种迪士尼的动画片，所以看到里面很多玩偶啊，很亲切过来跟你打招呼，很像哇，我真的身在那卡通里面。嗯，好看吗？好看的话扣一。好，你很完美。你是感到你的头？豪哥，头很重。豪哥帮我买这个，我要这个。唐哥，唐哥，我要这个。对对对，我要豆腐的吗？跟以前去的完全不一样。对，我说不一样，我觉得它变小。是你妈噻！是你妈噻！有印象一点的是去玩那个云霄飞车，然后我们就排队排队排队，就啊，一开始大家很兴奋很激动，说我们要去坐那个云霄飞车。就一进去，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还是可以继续。我很激动，我很激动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还要排多久啊？大概几个小时？一个小时。进来了可能两个多小时了，我从刚才进来就想上厕所到现在。谁可以先捐一个皮子给我？为了想玩那个，所以我宁愿憋着，我也要去玩。终于可以玩游戏了，我太兴奋了。对啊，或者是我现在已经二十几，已经成年了，进去就是很开心，就可以无忧无虑，在云霄飞车上就双手哇这样子，然后戴着那种可爱的帽子。Are heavy